感染甲流，反复咳嗽，喉咙痛，教你煮一碗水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大夫。最近甲流感染人很多，有的人反复咳嗽，嗓子疼，个把月都不见好。今天教大家煮一碗水，材料厨房里边就有，成本不过几块钱。记不住的朋友记得点赞收藏，今晚回家试一试。我们取5个红枣，切3片生姜，1个雪梨，半个白萝卜切成小块，加5克枸杞，加水煮20分钟，最后加一点黄冰糖就可以了。喝汤吃梨，可以生津止渴，润肺止咳。像经常咳嗽、喉咙不舒服的朋友可以试一试。你记住了吗？